那里鸟儿歌唱，阳光明媚，棕榈树随风摇摆。随着轻柔拍打的海浪中，轻柔出现了美丽的美人鱼。像蛇精。从前，欺善怕恶的海军上将四处搜捕几个船长，想要找回被偷的黄金。咦？谁在说黄金？黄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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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黄金。谢谢，谢谢，你们都记得。嘿，许兵问，我嗅到了那个偷我黄金家伙的味道。那边杰克船长在他的大船上。是时候该抛锚了。啊哦！你偷了我的黄金，啊你也偷了我的黄金。我可以解释。杰克船长，你是有史以来最差劲的海盗。啊！至少你听过我的大名。Josh， 看看你这个样子，你们看起来，闻起来都一模一样。我其他的船员呢？船长都是啊，嗨，比我记得的还多呢。哟哈，伙计们，哟哈！你好，亲爱的。海盗知道些什么呢？脚美吗？可惜黄金到手之后，杰克船长啥也没给他，我给他留下那只胡子。我真的是黄金呢？笑话，我是你们的船长，什么时候让你们失望过？啊！我的意思是最近。瞧，抓住他！
这只是误会，一点点沟通上的问题而已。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你在哪里？我真的想不起来，他在这里，在某个地方，而我没有先找到他。那来不及了。
旋风，然后还能活着开玩笑。我命大，但是不妙，还真上战场来偷跑了。船长，我们把他换大绑了。